后来虽然政府一再来话话讲这个物资未欠缺，但是也是有民众正惊会买无这个卫生纸。台北的大善人，人叫伊是挂包寄来的廖英杰老乡亲，伊买3000包的卫生纸，要送予有需要的人。这么多人在排队，卫生纸2包，还有肉粽，很难买了。很难买哎呀，大家都用抢的。不管是卫生纸，或者是肉粽包啊，排队的人拢总有，是谁这尔善心嘞？我包给他买这个3000包啊，一个人2包了。今年春节前，才免费请3500个人食一顿的善心人士，挂包给啦，看到大家抢卫生纸真辛苦，又搁摕25000块出来买3000包卫生纸，免费发放，我惊大家排队巴肚会枵，还搁买包啊甲肉粽。不是刷卡的了，没有刷卡，你哪敢来摕就够好你啦。 80岁挂包给啦，伊的个性非常阿萨利，大方做爱心。虽然伊的业绩已经无多，但是也是愿意尽家己的力量，帮助别人，嘛为社会带来温暖。